第一件事就是你要拿到这个碗板之后，你要把碗框架装上去，然后这里一般你这个高度，这个左右高度你要跟左右不要调的，一般你这个机器这里左右是一样的高度，然后保持这里，这里也是这个里面不要乱去调，这里就是保证这里这个碗框架这里在水平方向跟你这个印的是平行的，而不是这个碗框这边进这边出，不要是斜的，然后左右方向是必须要保持水平，左边跟右边的高度要一样。比如说你可以把用这个碗板上下按下来之后，看一下这个左边终点起印刷终点跟啊往左边按左碗板左移这个按键，按碗板左移这个叫按键把碗板移到右边这个位置的时候，你要看一下这里，就是保证这个碗板跟背面的产品有1到2毫米的距离，因为你如果这边高这边矮的话，那到时候印到另外一边的时候它就印不到。然后接下来这样子你把碗板左移右移都看一下，这然后你的碗板这个水平就是这个方向左前后要水平跟这个产品是平行的，而不是一边高一边低。像印锥度的话，那你要把调这里，通过调这里的来调节这个锥度，让这个产品跟这个碗板是平行的，里面跟外面的距离都保证在1到2毫米。就是当你那个碗板的高度高于1到2毫米或者10毫米的时候，那你就通过用活动扳手来调这里，把这个整个碗框架跟那个碗板那个印头，整个印头就是回油刀跟刮油刀整个高度都往下调，往上调，调往下调的话就是调到整个碗板到那个印产品的距离是2毫米。还有一个就是你如果这个产品这里是起印点，这里是终点的话，那你一移到这个位置，那你就假如这里是起印点，那你移到这里，那你就限位这个行程开关左边是起印点的这个位置，因为你把这个行程开关这里两个螺丝扭松移到你的起印点这个位置，就是防止等一下你超太长了这个碗框夹撞到这个印头，这样会把这里撞坏。然后左边把这个碗框移到按这个碗板右移过去之后，在你的终点这里，然后再把这个左边这个中止点这个限位开关放到这个位置来，就是防止它撞碗嘛。这个行程限位开关一定要注意，你每次要把这个起始点移到这个限位开关移到起始点相对应的这个左边的这个位置，终点的话你要把这个行程限位开关移到这个位置对应的这个，让它限住它，不要让它去撞这个印头，去撞这个碗框。像现在你现在这个往右移的时候你就移不动了，是因为这个右边这个限位开关已经熄掉了，说明它已经把你限住位了，你往左边移的时候这个灯就是亮的，你再往右边移就是已经限住它，就不会再往右边走了，就像这个终点这里。然后你往左边移的时候，左边这个移到起印点的时候，像这个位置就是左边的这个限位开关，你再按左边往左边移它就移不动。那你这个碗板这个距离，然后左右两边调平衡高度是一样之后，然后你就开始你也可以碗板先不上，把这个印头这个刮胶这个距离调好，就是让这个刮胶挨着这个产品，然后你这个刮胶的话必须是要对在这个产品的中心线垂直，终点向上垂直，可以这个刮刀可以向右边斜一点点，而不是向左边就不行。然后这个刮刀这个歪的这里有一点歪的这一面要向右边，然后这里弄好之后，你要按这个在参数界面这里，你把它移到按这个碗板右移，按碗板左移，移到这个回油刀在起始位之后，然后输入这个刮油位就是我们的 start point， 就是起印点，然后再按碗板右移。碗板右移，当你这个刮油刀刮的完之后，再往左边移一点点，刚好刮完一点，差不多印完这个位置就是你的终点位置，移到那个像这个位置，就是当刮刀在你的中图案的左边的时候，就是让你整个图案印完，然后再按这个回油位，然后相当于点一下，就是相当于你保存你的终点，上面是起点终点。然后还有一个事情就是这个产品直径你要拿那个卡尺卡一下你的产品直径，因为是这个直径就是调节你这个拉长这个碗板，就是这个机器它可以把你的碗，假如你碗板是50长的，可以通过输入这个直径可以把你的图案拉长到60，所以你不想拉长的话，那你就是1:1的，那你就卡一下你的产品直径在这里输入你的产品直径。
比如你拿卡尺扛一下这个产品，像这个产品的直径大概是65，那你要在这个产品这个参数界面这里，这刚刚你输入了起点、终点，关于位是起点，回位是终点，然后在产品这里输入你的刚刚卡的产品直径是65，那你就在这里输入65，确定。如果你是印那个锥度，就像杯子、像圆锥，还有主要是杯子、圆锥的这种的话，你可以卡这个产品的上下。比如说你要像印这种锥度的产品，这个就圆锥的，那你可以卡这个杯子的中间的位置。这样子的话，相当于它把上下跟上面跟下面差不多平均拉伸或者缩小了。如果你只卡上面的话，那到时候就会造成下面就很小，然后上面就很大，就是会拉变形。所以像这种圆锥的这种，就是最好是卡中间，或者是你做网板的时候，你就要把它的形状做成那个圆锥展开形，就是圆锥展开之后的圆那种扇形的图案。如果你做的是垂直的图案的话，那你最好是卡中间位置，这样子就印出来像这样子就不会变形太多。像这一个是调这个刮油刀的深度，可以有这个按钮。然后如果是这个产品有一边刮刀有一边印到油边挨不到的话，那就通过这里来调节。这一边回油刀也是，也可以通过这里来扭这个通，移植到这个挨到这个网板，然后能把油回过去。这个就是扭紧这个网板，然后这个左右都可以调的，这个是调这个网板前后，这个是你要把这扭紧，然后这个是可以调节这个网板前面后面这样倾斜。这里一般都不用去调，你一般调好一个网板之后，只要调这个刮油刀跟回油刀的深度就可以。一般像这里这些都固定，都你调好之后，因为你这个网框如果是网框的高度是一样，基本上这里到这些地方都是一样的距离的，所以都不用去调，只要调这个刮油刀的深度就可以了。然后这个头印头抬头的话，就是在这里有一个印记，这个位置有一个印记，你扭到这个位置之后，然后就可以把整个印头抬下来，然后转到另外一个角度就可以让它这样子悬空在这里，然后再转回来的时候把它放下来。你抬头之前你要把这个锁扣松掉，往左边是松，往右边是紧，就是进去扭紧就固定它出不来，这样子的话就这个是锁这个印头的。这个是光标，这个是套色的时候才用，如果只印一个颜色的话这个是用不着的。但是你直径的话，不管你是印多少个色，直径你是要输入，然后起印点也要输入，终止点也要输入，这个是师傅电机，你印的时候就是靠这个来旋转。然后这一个对应这个刮刀，如果没在中心的话，你可以调这个东西让这个整个产品往左往右移，对应上面的刮刀，让它对应这个产品圆心的垂直点。还有一个就是这四个轮子，就是你印圆锥或者圆柱的东西的时候，你可以用这四个轮子刚好在这个圆的外形相切处让它支撑住，因为你印的时候这个刮刀会压住这个产品，让它往下，特别是长的东西的时候它会往下压，所以到时候它转的时候它就没有在同一个同心圆在以中心轴为旋转，这样子的话就会造成你印的时候印的这个产品不好，所以你这里用这个四个轮子来顶一下。像你放下来之后，像这个刮刀你可以切换，这样子让刮刀按这个刮放下来之后，按刮刀切换这个刮油刀跟回油刀，这样看一下，像让刮油刀下来之后，你要看一下这个产品，这个刮油刀跟网板，这个网纱都有没有挨到这个产品。这个如果有个地方没挨到的话，你可以如果是圆锥的话，你可以调这里，或者是原来你调成斜的之后，也可以通过调节这个，如果相差太大，又必须要调节这个，让它保持这个产品的外形线跟网板是平行的。如果只是差一点点也可以调节这个，因为这两个是可以调节这个刮刀左右倾斜的力度的。